南生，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不该冲你发脾气。是我不好，我不该缠着你让你陪我玩，你心里难受，我更应该体谅你才是。都是我不好，哎呀，算了算了，我不怪你了，我这么大度的人。你真的不生我的气了？嗯，生气我就不会跟你说这么多了。那咱们今天出不去了，你要不然就教教我射箭吧。那中间，你没事吧？苏母，你怎么来了？昨晚为什么没有来疗伤？我恐怕是不行了。还是告诉白英吧，他人呢？苏母，你想用新婚海誓救姐姐，付出如此大的代价，你会告诉他吗？和我是一样的人，我们都不愿意让最心爱的人为了我们受一丝一毫的伤害。我先替你疗伤。到底怎么了？你怎么样？姐姐，你一直都知道，你一直帮他瞒着我。那瓶药根本不是驻颜的药。出来说吧。你先休息一下。灵儿竟然一直都在瞒我。他只是想过一个有他姐姐的生辰，所以一直支撑到现在。那那瓶驻颜的药呢？是为赤容貌的药。灵儿，他一直想从鸟灵变成人，可是我却什么都帮不了他。